中国人走人文，走道德，顺着性走，不逆性走，也就是顺着大自然的法则去走，不违背大自然。连饮食起居都随顺大自然。诸位看看《礼记》里头的月令，月令就是讲我们日常生活，每一个月，中国算农历，你在生活起居上要注意些什么？吃的这些蔬菜、水果，决定是这一个月成熟的，这就最养人的。月月不一样而且呢，出当地土地种的，所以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不吃外面东西。外面的他那个养那个人的，不养这人的。讲究太多了，我没学过。我们李老师他对这个就很熟。而且他自己会做。你煮饭，什么样的米要用什么样的树木柴火，不能用错了。用错了味道不一样了，营养就变了。现在全用瓦斯，全用电炉。这就是破坏大自然的法则。古人完全随顺人的身体要跟大自然合而为一，最健康的。冬天吃凉性的，夏天吃热性的。夏天天热，外面热，里头热，完全一样，最健康。你看冬天东西都凉性的。萝卜是冬天的，大白菜是冬天的。你吃这东西最健康的。一定跟大自然结合成一体。这科学都不讲这个。现在交通方便了，南方人可以吃到北方的蔬菜水果。那么地球上划分寒带、温带、热带，居住在哪一带的人，你要是离开这一带到别的地方，对你身体就不好。我过去在新加坡住了几年，北京有个刘大夫，现在不在了，就告诉我，你是在温带出生的，你不适合住在新加坡，那是热带。对你的身体不适合。他讲的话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但是现在整个秩序都乱掉了，饮食起居全乱了。你到市场上去买菜的时候，
全世界哪个地区都有。我们也不古老的东西没有学过，反正看到喜欢就吃吧，吃出毛病出来自己也不知道，病怎么来的不晓得，但是现在呢，日历这个旧的日历，我们一般人叫黄历，里面有农民历，还能看得到。每一个月，蔬菜水果它都列了，都有。但是没人去看了。现在人对这个不重视，就对于身体、生活起居、保健没有这种知识。中国这是5000年的经验呢，大学问呢。祖宗辛辛苦苦留下来，这儿孙不孝，根本不予理会。你这个罪多重！